角有一个这个大破卦，有没有？好，大破卦的右边有一个火风鼎，有没有？好，这个火风鼎不是这个火风鼎哦，这个火风鼎一个卦代表一年，这是民国73年的年运民国73年的年运一个卦代表一年。那么这个火风鼎一个卦代表60年，那么这个60年刚好配合一家子嘛。现在走到第3爻，那前面2个爻走完了嘛，一个爻10年，2个爻20年嘛，对不对？好，240，然后我们再加一个20嘛。那么现在走到第3爻，第3爻从民国93年到102年，好，等于是到明年才30年，那么今年就是29年，跟2个卦算下去29年，所以就是69000零29年嘛，好，民国73年转入甲子，这以风水地理的角度来讲，视为下元运，下元文。我们知道风水地理有一个3元，对不对？一些太变了，3元9清。那或去学看理学，我们是写综合盘，3元9清，天空地方都啦，较上头的我是做综合盘。那么这个3元9清，我们知道从民国73年就转入这个下元运也就是7次对对卦那现在是走到这是第7运嘛，现在走到8运背夫。那么从民国73年甲子年告诉你民国73年就行第1个卦大有卦，这大有卦的电子走到有10年10年等于里面有10个卦，10个卦我们就转到我们的讲义来了。我们把讲义翻出来，翻到24页24页24页，我们里面的方的我们不要看方的它是相错的那么外面的圆的，我们看它的右上角有一个这个大破卦，有没有？大破卦的右边有一个火风鼎，有没有？好，这个火风鼎不是这个火风鼎这个火风鼎一个卦代表一年，这是民国73年的年运民国73年的年运一个卦代表一年。那么这个火风鼎一个卦代表60年那么这个60年刚好配合一家子嘛。现在走到第3爻，那前面2个爻走完了嘛，一个爻10年，2个爻20年嘛，对不对？好，240，然后我们再加一个20嘛。那么现在走到第3爻，第3爻从民国93年到102年，等于是到明年才30年，那么今年就是29年，跟2个卦算下去29年，所以就是69000零29年嘛，好，民国73年转入甲子，这以风水地理的角度来讲，视为下元运，下元文我们知道风水地理有一个3元，对不对？一些太变了，3元9清那或去学看理学，我们是写综合盘，3元9清，天空地方都啦，较
面就转入这个下眼印，啊，也就是七次对，七次兑换，啊，那现在是走到，这是第七印嘛，现在走到八印，啊，背屋。
右边风水范，哦，风水范，再来是坎卦，对不对？坎卦要跳过去，我们分到乾坤坎离，哦，四正卦，哦，都要跳过去，哦，因为64卦嘛，要扣掉这4个卦，剩下60卦，刚好配合一甲子60年，好，那么坎卦我们就跳过去了。民国83年是风水范，对不对？民国84年三辰芒，民国85年地水师，民国86年天山遁，民国87年就是折山线，民国88年火山里，民国89年小破卦，民国90年风山剑，民国91年就是水山剑，民国92年就是艮卦，好，这4个卦，就是走火山里10年运走12温呢，火山里它是从民国82年到92年，走10年，那么民国88年也是走到火山里，对不对？那之前有跟各位讲过嘛，民国88年，我们台湾发生921大地震，为什么这么严重？第一，火山里面有8个大破卦，而且以年会议事的角度来讲，民国88年的火山里就是10年运的火山里，所以才这么严重嘛。好，从民国93年，民国93年就是第3000嘛，对不对？就走未济卦，未济走10年，这个理解过来变90年，变到102年，好，民国93年第3000，民国94年天地体，民国95年泽地萃，96年火地晋，97年雷地地，98年空地冠，民国99年水地病，那民国100年就是山地风，再来坤卦要跳过去啊，我们讲过乾坤坎离四正卦要跳过去，101年就是今年，对不对？走到地雷复，复就是复见天地之心，恢复本来的面目，那么凡事。
为这个公里的将军地区呢，李胜强为这个公李胜公。
82年啊，民国82年的这个冷水节，民国82年的累积盖嘛，冷水节，这个是火风顶，这是10年，也就是我们讲义里面的右上角，火风顶73年，民国74年雷锋痕，民国75年巽卦，民国76年水风井，民国77年山风谷，民国78年地风生，民国79年天水送，民国80年泽水困，民国81年未济卦，民国82年就是雷水节嘛。
对不对？走到113年，啊，
就是这样子来的。